炉香乍热，法界蒙熏，诸佛海会西遥闻，随处结祥云，诚意方音，诸佛现全身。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安修利修利摩诃修利修修利萨婆诃。安修多利修多利修摩利修摩利萨婆诃。南无三满多摩陀南安度卢度卢地韦萨婆诃。安耶耶囊三婆哇哇日那呼。南无药师会上佛菩萨，南无药师会上佛菩萨，南无药师会上佛菩萨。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药师琉璃光如来本愿功德经。如是我闻，一时薄铁饭游化诸国，至广严城，住月阴树下，与大毕除众八千人聚，菩萨摩诃萨三万六千，及国王大臣、婆罗门居士、天龙八部、人非人等无量大众恭敬围绕而为说法。尔时曼殊师利法王子成佛威神，从坐而起，偏袒一肩，右膝着地，向佛伽梵屈躬合掌，白言世尊，唯愿演说如是相类诸佛名号及本大愿殊胜功德，令诸闻者业障消除，为欲利乐相法转时诸有情故。尔时世尊赞曼殊师利童子言：善哉善哉，曼殊师利，汝以大悲劝请我说诸佛名号本愿功德，为拔业障所缠有情，利益安乐相法转时诸有情故。汝今谛听，极善思维，当为汝说。曼殊师利言：唯然愿说，我等要闻。佛告曼殊师利：东方去此过时净伽沙等佛土，有世界明净琉璃，佛号药师琉璃光如来，应证等觉，明行圆满，善事世间解，无上士，调御丈夫，天人师，佛薄伽梵。曼殊师利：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本行菩萨道时，发十二大愿，令诸有情所求皆得。第一大愿：愿我来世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时，自身光明炽然，照耀无量无数无边世界，以三十二大丈夫相，八十随行，庄严其身，令一切有情如我无异。第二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身如琉璃，内外明澈，净无瑕秽，光明广大，功德巍巍，身善安住，焰网庄严，过于日月，幽冥众生悉蒙开晓，随意所去，作诸事也。第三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以无量无边智慧方便，令诸有情皆得无尽所受用物，莫令众生有所乏少。第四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行邪道者，悉令安住菩提道中；若行声闻独觉乘者，皆以大乘而安立之。第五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有无量无边有情于我法中修行梵行，一切皆令得不缺戒，具三具戒，设有毁犯，
闻我名已，还得清净，不堕恶趣。第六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其身下掠，诸根不具，丑陋顽愚，盲聋阴哑，挛臂背篓，白赖癫狂，种种病苦，闻我名已，一切皆得端正暇慧，诸根顽具，无诸疾苦。第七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重病逼切，无救无归，无医无药，无亲无家，贫穷多苦，我之名号一经其耳，重病悉除，身心安乐，家属资具悉皆丰足，乃至正得无上菩提。第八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有女人为女百恶之所逼恼，即生厌离，愿舍女身，闻我名已，一切皆得转女成男，具丈夫相，乃至正得无上菩提。第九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令诸有情出魔眷网，解脱一切外道缠缚，若堕种种恶见仇邻，皆当引摄至于正见，见令修习诸菩萨行，速证无上正等菩提。第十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枉法所戮，绳缚鞭挞，既必牢狱，或当行路，及于无量灾难凌辱，悲愁坚逼，身心受苦，若闻我名，以我福德威神力故，皆得解脱一切忧苦。第十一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饥渴所恼，为求食故造诸恶业，得闻我名专念受持，我当先以上妙饮食饱足其身，后以法味毕竟安乐而建立之。第十二大愿，愿我来世得菩提时，若诸有情贫无衣服，茫茫寒热，昼夜逼恼，若闻我名专念受持，如其所好，既得种种上妙衣服，亦得一切宝庄严具，花满涂香，古乐众伎，随心所玩，皆令满足。曼殊师利，是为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应证等觉，行菩萨道时，所发十二微妙上愿。复次曼殊师利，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行菩萨道时，所发大愿，即彼佛土功德庄严，我若一解，若一解语说不能尽。然彼佛土一向清净，无有女人，亦无恶趣及苦因生，琉璃为地，金绳戒道，城阙宫阁，轩窗罗网，皆七宝城，亦如西方极乐世界，功德庄严等无差别。于其国中有二菩萨摩诃萨，一名日光遍照，二名月光遍照，是彼无量无数菩萨众之上首，赐补佛处，悉能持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正法宝藏。是故曼殊师利，诸有信心善男子善女人等，应当愿生彼佛世界。尔时世尊复告曼殊师利童子言：曼殊师利，有诸众生不识善恶，为怀贪吝，不知布施，即施果报，愚痴无智，缺于性根，多聚财宝，勤加守护，见其者来，其心不喜，设不惑已，而行施时，如割身肉，身生痛惜，复有无量千贪有情，积极资财，于其自身尚不受用，何况能与父母妻子奴婢作使，即来其者，彼诸有情从此命中生恶鬼界，或旁生去，由昔人间曾得暂闻药师琉璃光如来名故，
今在恶趣，暂得意念彼如来名。即于念时，从彼处末还生人中，得宿命念，为恶去苦，不乐欲乐，好行会师，赞叹师者，一切所有悉无贪惜，见次尚能以头目手足血肉身分师来求者，况于财物。复次曼殊师利，若诸有情随于如来受诸学处而破失罗，有随不破失罗而破鬼则，有于失罗鬼则随得不坏，然毁正见，有随不毁正见而弃多闻。于佛所说弃经深意不能解了，有随多闻而增上慢，由增上慢复辟心故，自是非他贤谤正法，为魔伴党，如是愚人自行邪见，复令无量具之有情堕大险坑，此诸有情应于地狱旁生鬼去流转无穷。若得闻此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便舍恶行修诸善法，不堕恶趣。设有不能舍诸恶行修行善法堕恶趣者，以彼如来本愿威力，令其现前暂闻名号，从彼命中还生人去，得正见精进，善调意乐，便能舍家去于非家，如来法中受持学处，无有毁犯，正见多闻，解甚深意，离增上满，不谤正法，不为魔伴，见次修行诸菩萨行，速得圆满。复次曼殊师利，若诸有情悭贪嫉妒自赞毁他，当堕三恶趣中无量千岁，受诸巨苦，受巨苦已，从彼命中来生人间，做牛马驼驴横背鞭挞，饥渴逼恼，又常负重，随路而行，获得为人身居下贱，做人奴婢，受他驱役，恒不自在。若昔人中曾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有此善因，今复意念至心皈依，以佛神力众苦解脱，诸根聪利，智慧多闻，恒求圣法，常遇善友，永断魔眷，破无明确，结烦恼河，解脱一切生老病死忧愁苦恼。复次曼殊师利，若诸有情好喜乖离，更相斗讼，恼乱自他，以身与意造作增长种种恶业，辗转常为不饶益事，互相谋害，告召山林树种等神，杀诸众生，取其血肉祭祀药叉罗刹婆等，书院人名作其形象，以恶咒术而咒诅之，掩昧古道，咒起尸鬼，令断彼命，极坏其身。是诸有情若得闻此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彼诸恶事悉不能害，一切辗转皆起此心，利益安乐，无损恼意及嫌恨心，个个欢悦，于自所受生于喜足，不相侵凌，互为饶益。复次曼殊师利，若有四众必除，必除你乌波所家、乌波斯家及于净信善男子善女人等，有能受持八分斋戒，或经一年，或复三月，受持学处，以此善根，愿生西方极乐世界无量寿佛所，听闻正法而未定者，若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临命终时，有八大菩萨，其名曰文殊师利菩萨、观世音菩萨、得大士菩萨、无尽意菩萨、宝昙花菩萨、药王菩萨、药上菩萨、弥勒菩萨、
是八大菩萨乘空而来，视其道路，寄予彼界种种杂色，众宝花中，自然化生，或有因此生于天上，随生天上而本善根，亦未穷尽，不复更生诸于恶趣，天上受尽，还生人间，或为轮王，统摄四周，威德自在，安利无量，百千有情于时善道，或生刹帝利、婆罗门，居士、大家，多饶财宝，仓库盈溢，形象端正，眷属具足，聪明智慧，勇健威猛，如大力士。若是女人，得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至心受持，于后不复更受女身。复次曼殊师利，彼药师琉璃光如来得菩提时，有本愿力，观诸有情，遇众病苦，受挛干消、黄热等病，或被眼魅蛊毒所中，或复短命，或时横死，欲令世等病苦消除，所求愿满，使彼世尊入三摩地，名曰除灭一切众生苦恼，即入定矣，于肉际中出大光明，光中演说大陀罗尼曰：南无婆伽伐帝，毗沙舍，俱卢毗琉璃，波那婆，何那舍耶，达陀揭多耶，阿那呵帝，三藐三波陀也，达支托，安，毗沙室，毗沙室，毗沙舍，三摩揭谛梭诃。尔时光中说此咒语，大地震动，放大光明，一切众生病苦皆除，受安稳乐。曼殊师利，若见男子女人有病苦者，应当一心为彼病人常清净澡漱，或食或药，或无重水，咒108遍，于彼服食，所有病苦悉皆消灭。若有所求，至心念诵，皆得如是，无病延年。命中之后生彼世界，得不退转，乃至菩提。是故曼殊师利，若有男子女人于彼药师琉璃光如来至心殷重恭敬供养者，常持此咒，勿令废忘。复次曼殊师利，若有净信男子女人得闻药师琉璃光如来应证等觉，所有名号闻以诵持，晨脚齿目早树清净，以诸香花烧香涂香作众祭月供养形象，于此经典若自书，若教人书，一心受持听闻其意，于彼法师应修供养，一切所有资深之具，悉皆施予，勿令乏少。如是便蒙诸佛护念，所求愿满，乃至菩提。尔时曼殊师利童子白佛言：世尊，我当是于相法传时，以种种方便令诸净信善男子善女人等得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乃至睡中亦以佛名觉悟其耳。世尊，若于此经受持读诵，或复为他演说开示，若自书，若教人书，恭敬尊重，以种种花香、涂香、墨香、烧香、花满、璎珞、幡盖、祭月而为供养，以五色彩作囊成之，扫洒净处，敷设高座而用安处。尔时四大天王与其眷属及与无量百千天众皆依其所供养守护。世尊，若此经宝流行之处，有能受持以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本愿功德，即闻名号，当知是处，无复横死，
亦复不为诸恶鬼神夺其精气，设以夺者还得如故，身心安乐。佛告曼殊师利：如是如是，如汝所说。曼殊师利，若有净信善男子善女人等，欲供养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者，应先造立彼佛形象，敷清净座而安处之，散种种花，烧种种香，以种种床幡庄严其处，七日七夜受八分斋戒，食清净食，早浴香解，着清净衣，应生无垢浊心，无怒害心，于一切有情起利益安乐慈悲喜舍平等之心。古乐歌赞，又绕佛像，复应念彼如来本愿功德，读诵此经，思维其意，演说开示，随所乐求，一切皆随。求长寿得长寿，求富饶得富饶，求官位得官位，求男女得男女。若复有人忽得噩梦，见诸恶相，或怪鸟来集，或于住处百怪出现，此人若以众妙资具恭敬供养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者，噩梦恶相诸不吉祥皆悉隐没，不能为患。或有水火刀堵玄显恶相，狮子虎狼熊皮毒蛇恶蝎蜈蚣游亭文猛等部，若能至心意念彼佛恭敬供养，一切部位皆得解脱。若他国侵扰盗贼反乱，意念恭敬彼如来者，亦皆解脱。复慈曼殊师利，若有净信善男子善女人等，乃至进行不事于天，唯当一心归佛法僧，受持禁戒，若五戒十戒菩萨四百戒，必除二百五十戒，必除你五百戒，于所受中或有悔犯，不堕恶趣。若能专念彼佛名号恭敬供养者，必定不受三恶趣生。或有女人临当产时受于疾苦，若能至心称名礼赞恭敬供养彼如来者，众苦皆除，所生之子身分具足，形色端正，见者欢喜，立根聪明，安稳少病，无有非人夺其精气。尔时世尊告阿难言：如我称扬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所有功德，此事诸佛甚深省处，难可解了，汝为信否？阿难白眼：大德世尊，我于如来所说契经不生疑惑，所以者何？一切如来身与意业无不清净。世尊，此日月轮可令堕落，妙高山王可使请动，诸佛所言无有异也。世尊，有诸众生性根不具，闻说诸佛甚深行处，作事思维，云何但念药师琉璃光如来一佛名号，便获而所功德胜利，由此不信，反生诽谤，彼于长夜失大利乐，堕诸恶趣，流转无穷。佛告阿难：是诸有情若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至心受持，不生疑惑，堕恶趣者，无有是处。阿难：此事诸佛甚深所行，难可信解，汝今能受，当知皆是如来威力。阿难：一切声闻独觉及未登地诸菩萨等，皆悉不能如实信解，唯除一生所记菩萨。阿难：人生难得，于三宝中信敬尊重亦难可得。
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复难与世，阿难，彼药师琉璃光如来无量菩萨行，无量善巧方便，无量广大愿，我若一解，若一解语而广说者，皆可速尽。彼佛行愿善巧方便，无有尽也。尔时众中有一菩萨摩诃萨，名曰救脱，即从坐起，偏袒右肩，右膝着地，屈躬合掌而白佛言：大德世尊，相法转时，有诸众生为种种患之所困厄，常病累瘦，不能饮食，喉唇干燥，见诸方案，死相现前，父母亲属朋友之事，涕泣围绕，然彼自身卧在本处，见眼魔使引其神识至于眼魔法王之前，然诸有情有具生神，随其所作，若罪若福，皆具殊之，尽持授予眼魔法王。尔时彼王推问其人，计算所作，随其罪福而处断之。使彼病人亲属之事，若能为彼皈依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请诸众僧转读此经，燃七层之灯，悬五色续命神幡，或有事处，彼时得还，如在梦中，明了自见，或经七日，或二十一日，或三十五日，或四十九日，彼时还时，如从梦觉，皆自意知善不善业，所得果报，由自正见业果报故，乃至命难，亦不造作诸恶之业。是故净信善男子善女人等，皆应受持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随力所能恭敬供养。尔时阿难问救脱菩萨曰：善男子，应云何恭敬供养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续命翻灯复云何造？救脱菩萨言：大德，若有病人欲脱病苦，当为其人七日七夜受持八分斋戒，应以饮食给予资具，随力所办供养彼畜僧，昼夜六时礼拜供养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读诵此经四十九遍，燃四十九灯，造彼如来形象七躯，一一向前各置七灯，一一灯亮大如车轮，乃至四十九日光明不绝，造五色彩幡长四十九折首，应放杂类众生至四十九，可得过度危恶之难，不为诸横恶鬼所持。复次阿难，若刹帝利灌顶王等灾难起时，所谓人众饥疫难，他国侵逼难，自界叛逆难，星宿变怪难，日月薄食难，飞时风雨难，过时不雨难，比刹帝利灌顶王等，尔时应于一切有情起慈悲心，设诸祭毕，依前所说供养之法，供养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由此善根及彼如来本愿力故，令其国界既得安稳，风雨顺时，骨架成熟，一切有情无病欢乐，于其国中无有暴恶药叉等神恼有情者，一切恶相皆即隐没，而刹帝利灌顶王等寿命色利，无病自在，皆得增益。阿难，若帝后妃主、储君王子、大臣辅相、中宫才女、百官梨树为病所苦，急于恶难，亦应造立五色神幡，燃灯续明，放诸生命，散杂色花，烧众明香，并得除欲，众难解脱。尔时阿难问救脱菩萨言：善男子，
云何以尽之命而可增益？救脱菩萨言：大德，如岂不闻如来说有九横死耶？是故劝造续命翻灯，修诸福德，以修福故，尽其寿命，不经苦患。阿难问言：九横云何？救脱菩萨言：若诸有情得病随轻，然无医药即看病者，设复御医授以非药，实不应死而便横死，又信世间邪魔外道妖孽之师妄说祸福，便生恐动，心不自正，普问密惑，杀种种众生，解奏神明，呼诸汪良，请起福佑，欲济延年，终不能得，愚痴迷惑，信邪导见，随令横死，入于地狱，无有初期，是名初横。二者，横背王法之所诸路。三者，田猎嬉戏，单饮嗜酒，放逸无度，横为非人夺其精气。四者，横为火焚。五者，横为水溺。六者，横为种种恶兽所啖。七者，横堕山崖。八者，横为毒药，厌倒咒诅，起尸鬼等之所重害。九者，饥渴所困，不得饮食，而便横死，是为如来略说横死，有此九种。其余复有无量诸横，难可据说。复次阿难，彼眼魔王主领世间名籍之际，若诸有情不孝忤逆，破辱三宝，坏君臣法，毁于性界，眼魔法王随罪轻重，考而罚之。是故我今劝诸有情燃灯造幡，放生修福，令度苦厄，不遭重难。尔时众中有十二要叉大将俱在会坐，所谓公毗罗大将、伐折罗大将、弥起罗大将、安底罗大将、额尼罗大将、山底罗大将、因达罗大将、波夷罗大将、摩虎罗大将、真达罗大将、昭度罗大将、毗揭罗大将，此十二要叉大将一一各有七千要叉，以为眷属，同时举声白佛言：世尊，我等今者蒙佛威力，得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不复更有恶趣之步。我等相率皆同一心，乃至进行归佛法僧，适当合复一切有情，唯作义利，饶益安乐，随于何等村城国邑，空闲林中，若有留步此经，或复受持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恭敬供养者，我等眷属为护世人，皆使解脱一切苦难。诸有愿求，悉令满足；或有饥饿求度脱者，亦应读诵此经以五色缕解我名字，得如愿已，然后解结。尔时世尊赞诸药叉大将言：善哉善哉，大药叉将，汝等念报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恩德者，常应如是利益安乐一切有情。尔时阿难白佛言：世尊，当何名此法门？我等云何奉持？佛告阿难：此法门名说药师琉璃光如来本愿功德，一名说十二神将饶益有情结愿神咒，一名拔除一切业障，应如是持。时薄伽梵说是语已，诸菩萨摩诃萨及大声闻国王大臣婆罗门居士天龙药叉钱达婆阿修罗迦楼罗紧那罗摩诃罗伽人非人等一切大众闻佛所说，皆大欢喜，信受奉行。解结解结解冤结，
结了多生冤和业，喜心涤虑发虔诚，今对佛前求解解。药师佛，药师佛，消灾延寿药师佛，随心满愿药师佛。安，势利多，势利多，均扎利娑婆诃。十二药叉大将，诸佛宣扬，五色彩缕结其名，随愿西元成。冤业冰清，福寿永康宁。药师教主，延寿能忍，日光普照月光临，菩萨降福笼，药叉神明，拥护保安宁。药师会上，赤圣光王，十二大愿妙难量，苦海作舟行，广大吉祥，诸佛尽称仰。药师会上，琉璃光王，八大菩萨降吉祥，七佛护坛场，日月微光，灭罪免灾殃。药师大愿，功德无边，大千沙界尽包含，宝地不金莲，我佛宏宣，福寿广增延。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